这绝对是我的世界中不可能出现的事情。今天小野添加了一个超级奇葩的模组，这个模组可以把任何生物全部都变成 TNT， 不仅仅是最常见的鸡蜘蛛，我还要把末影人和末影龙也变成 TNT， 最终坚守者也会被我改变成大家绝对想不到的样子。OK， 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来到小野新建造的实验室，这里展示的正是我们今天要测试的生物 TNT 的形态，给大家浅浅的介绍一下吧。血傀儡、女巫、末影人，还有蝾螈的，在这里还有我们最后才会用到的坚守者。不过它看起来似乎像是一个机甲一样，咱就是说，要是驾驶坚守者，这会是一种什么体验啊？好，接下来我们看看今天我们要怎么做。这里的魔法台上面说我会得到一根魔法魔杖，而且可以把25种生物变成 TNT， 只有25种吗？原来道具就在这个箱子里面。现在有一根魔法魔杖，用来把生物变成 TNT， 一个打火石用来引燃 TNT。不过不知道这个食物是干嘛的，这食物估计是给我吃的吧。毕竟接下来我要跟爆炸打交道了，掉血也是正常的，所以这一定是用来回血的。现在我只是非常的好奇，这个法杖真的可以把生物变成 TNT 吗？实验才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，所以我们直接去外面试试不就知道了。这里的牌子提示我们只要使用法杖对着生物点一下，它就变成 TNT 形状了。刚好转角遇到爱了，这里有一些正在燃烧的僵尸，那么就拿你试试看吧。既然你们这么团结，就把你们全部都变成 TNT 吧。就是不知道引燃之后会发生什么。伙伴们，我现在就开始点火了，大家看好了，不稀奇了，它一下又炸出来3个僵尸，完了，这回好了，连锁反应召唤出一大批僵尸。可惜我没有植物打僵尸啊，所以我还是跑吧。这还只是25种 TNT 中的第一种，不知道是不是所有生物都能变成 TNT 呢？应该不会吧，我的世界中的生物应该不止25种。大家知道我的世界中有多少种生物吗？现在让我们在地图中随机溜达溜达，看看有没有其他的生物。没想到这要巧啊，这里刚好碰到一个女巫，那我们就不客气了，巴啦啦能量，芜湖就这么简单的把它变成 TNT 了。接着我们把它点燃，看它会有什么效果。原来是一种药水效果呀。在我们的右侧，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被挂上了一种效果，不过不知道这是什么效果。那么我们大胆的设想一下，假如我再召唤一个女巫出来，会不会出现其他的效果，比如说超级跳跃、超强力量之类的药水效果？紧接着我们遇到了一只小羊，我也是毫不犹豫的就让它变身了。可是羊并没有变成 TNT 形态，而是拖着一个 TNT， 让我们点燃一下看看。好吧，没什么效果。不过这要是看到一只羊驮着一个 TNT 向我们走过来，那也挺吓人的。不知不觉我们就来到了海边。那既然这样的话，我们不如直接就去海里面看看海里面的生物能不能变成 TNT 形态。游了半天，终于找到了鱼群，赶紧变身吧。我先上去呼吸一下。可恶，竟然撬不掉啊！死手，快点游啊！快点游啊！马上就憋死了。还好没问题。现在让我们燃点一下试试看。哇，这是海鲜大拼盘啊，爆出了好多的海鲜，这下过年有的吃了。趁现在赶紧把它们全部都变成 TNT， 留着过年再炸。紧接着我们捕捉了一只章鱼，章鱼 TNT 的效果和绝大多数的都差不多，也是炸开之后会出现很多的章鱼，感觉没什么意思。不过这里有一只海龟，好吧，它就不能变成 TNT 的形态，让我们再次换一个生物。这里有一个哥哥，太好了，让我们试试它会怎么样。OK， 现在引燃它，我去好多的鸡蛋啊！等等，这些鸡蛋还能爆炸啊，这可真是炸弹。紧接着我再次下海，找到了一个河豚，并且把它变成了 TNT。好吧，这个 TNT 的效果有点拉胯。那么接着寻找我们的下一个目标，这里有青蛙，会有什么效果？好吧，它并不能变成 TNT 的样子。紧接着我们测试了猪猪和铁傀儡的 TNT 效果，没想到结果都是出奇的一样，都是出现大量的本体，这根本就没有意思。所以接下来伙伴们，我打算直接给大家来播大的，因为刚才这些生物都是我们平时常见的，我们这次需要找到一些大家不是很常见的生物，比如这个猎人，我得去下界，还有末影龙，我想看看能不能更轻松地找到这些生物和它们对应的 TNT， 我们就得依托我们的实验室了。在这个地方有一个通往正常世界的传送门，我可以在这里引爆所有的 TNT。这里有一个合成区，看这里会教我们怎么做魔法魔杖，不过我已经有魔法魔杖了，所以这个就无所谓了。这里是一个测试区，接下来的一些的测试都将在这里进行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继续测试。接着我们要测试的 TNT 不需要我们再自己寻找了，我们只需要来到这里就能找到它们。记得 TNT 已经试过了，我接下来要试试末影人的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开始紧锣密鼓的测试环节吧。现在我发现了这个测试区，测试这些 TNT 就方便多了，只要到下面来，我就会被传送过去。这里有一个简单的房子，我要试试看接下来的 TNT 能否把这个小房子炸毁。首先要测试的是蝾螈 TNT， 它和章鱼的 TNT 很像，就是爆炸之后分裂出3个本体，然后留下一些水。不过我对这个猫猫 TNT 还是很好奇的，
因为我之前试过把猫变成 TNT 没成功，原来只是召唤出了一大群猫，这是什么情况啊？为什么这些爆炸的威力越来越小了？我需要一个更强大的 TNT， 我直接把希望寄托给蜘蛛 TNT 了。这个不错呀，终于有一个看起来有用的 TNT 了。这个 TNT 最适合在 PVP 的时候使用，这蜘蛛网一下就可以把敌人困住，只不过是它没有什么伤害而已。然后排在后面的是史莱姆 TNT。我的天呐，发生什么了？史莱姆的 TNT 是所有 TNT 里最强的，这简直令我太兴奋了，竟然直接就把我给秒了。还好我这里的测试场地有一个非常高科技的地方，我可以把它直接一键重置，看就像这样，一切都好了。所以我打算再来一次，看看到底是怎么个事情。原来史莱姆 TNT 在每次爆炸的时候都会再次分裂出新的炸弹，这个效果会持续3次。好家伙，这个 TNT 简直是太实用了。接着是骷髅的 TNT， 爆炸的比其他的厉害多了，还召唤出了剑，这可以说是一个范围 TNT。我本来以为它会和鸡的 TNT 一样，剑会爆炸，但看起来不是。血傀儡的 TNT 有点弱，看起来也会很弱，只是爆炸的时候会出现一些血球，而且血球也不会爆炸，其他的生物也都没啥意思。接着我们来试试下界生物的 TNT 会是什么样子的。现在该试试猎人的 TNT 了，不知道它是不是也很好用，这个肯定会四处喷火。天啊，我猜对了，还召唤出了猎眼人，这个猎眼人看起来不太友好。喂，不要攻击我啊！那我就要给大家看看我的末影人 TNT 了，因为看起来末影人的 TNT 会攻击其他生物。看，它不是一个真正的 TNT， 它只是像羊的 TNT 那样可以攻击其他人，并且它继承了它原有的攻击方式，还是扔出 TNT 进行攻击。试试岩浆怪的 TNT， 看和史莱姆的很像，不过这次它爆炸还会喷火，并且它会往更深的地方炸。所以用来建造防御工事最好了。我们现在还剩下3个 TNT， 然后我们就可以试试坚守者机甲了。在此之前，我们先来试试苦力怕的 TNT， 这个有可能非常厉害。好吧，它只是召唤出了 TNT， 我以为它能炸出蘑菇云呢。垃圾！让我们复原一下场地，然后引燃凋零 TNT。喂，怎么炸得这么快啊？我的天呐，它竟然召唤出了一堆凋零骷髅头，这个我喜欢。我觉得它确实是目前为止最具爆炸性的 TNT， 好像烟花一样。还好它没有召唤出凋零，不然我估计我就要狗带了。好了，伙伴们，大的来了，最后是末影龙的 TNT， 我有点害怕这个，因为看看它的大小，它有2个方块那么高。不过不管了，为了给伙伴们呈现效果，我现在就点燃，快看它开始点燃了。我去，这威力也太大了吧！我已经感觉我的电脑卡住了，还好我有抗性，我已经被炸的在角落里面瑟瑟发抖了。它几乎把这里的一切全部都炸毁了，甚至把我的传送门都炸坏了。好了，现在基本上所有的 TNT 都测试过了，接下来让我们测试一下坚守者机甲的威力，看看怎么把这个坚守者变成 TNT。但它没有变成 TNT， 它变成了我们在实验室里机甲。虽然它没有 TNT 的功能，但是它旁边竟然有一个大炮。不过为了不再破坏实验室，所以我们把这家伙移到那边去。它的能力之一就是这个，就像从其中一门炮里发射出的爆炸波。它还有另一个能力，我觉得它应该似乎可以抓取敌人。不过这个等我们有机会再测试。